开花落又一年，我把农村探一探，诸般情声讲不停，听我另类说三农，农村的事情来播报，再给大伙唠一唠。2020新一年，年初时候最关键，农村老人最关心，上调养老保险金，基数上调很关键，解决好多的困难。究竟能够涨多少？各位老乡能听好，听我给您来播报，点点关注都知道，感谢大家多关注，听我给您来讲述。城乡养老金调整，各位老乡都憧憬，中央两会喜新传，听我给您做宣传，养老标准再提高，足额发放进腰包。城乡居民养老金变革发展到如今，城居新农保合并争取发挥大作用，城乡居民养老险依旧任重和道远。城乡居民养老金开始试点到如今，不是年年都会涨，调整范围也不广，随着改革力度大，政策导向有变化，结构调整要加快，力求全方位覆盖，良性发展可持续，从不调整顺民意，开启调整新纪元，不让百姓去作难。城乡居民养老金各个部门都操心，国家统一来制定，调整方案有作用，国家有限来兜底，胡乱操作不允许。城乡居民的保险建立时间比较短，时间短起步晚，造成不均衡发展，保障水平有些低，没有机制来建立。人口面临老龄化，通货膨胀常态化，各种因素的影响，养老待遇难增长，待遇水平想提高，需要真金白银掏。政策进步和发展，调整制度有特点，调整周期在缩短，从不联动来发展，调整空间弹性大，比例逐渐的加大。优化养老金待遇，打消百姓的顾虑，促进社会的公平，引领社会的繁荣，政策倾向两类人，65岁上居民。超过15年缴费应该区分去面对，鼓励尽早的参保，多缴多得成效好，各地力度都不同，就不一一来说明。经济压力不轻松，国家还要保民生，享受改革的果实，过个红火的日子，农村比例多提高，幸福生活挂煤烧，那个挂煤烧。白玉米去脱离人工的成本没话题，这样算来又算去，一季的功夫背进去呀，种上四亩大玉米，卖不到一个苹果期，一亩玉米的收成不够感冒打针用，农民播种下希望，收获一地的凄凉。